捐血救人也要抢头香，热血的清洁队员一大早就来排队，因为全台血库告急，疫情以来外出的人减少，连带影响捐血意愿。台北市议员参选人林真宇和捐血中心等社团举办捐血活动。看到我的那个讯息，谢谢你们的鼓励，谢谢你们的鼓励，谢谢别来，因为我刚好星期那个时间，那个捐血。透过林真宇的号召，民众热血沸腾，收到简讯就来捐血。虽然林真宇想捐不能捐，但希望透过活动抛砖引玉，让更多人响应。早餐来了哈，早餐早餐。林真宇也和地方人士准备了防疫包、土鸡蛋、韩国快筛剂来感谢热血挽救的民众，为台湾血库尽一份心力。记者周天祥台北报道。